这是一台出口的50啊，主足通控哈是130的啊，然后呢配的是6公位的这个刀塔，然后呢卡盘呢是380的，这款机床哈它的中心高哈能达到600多啊，然后呢过托板的直径哈可以达到接近400、390啊，然后呢这款机床哈，然后呢出口的呢也不少哈，然后干一些大管件哈，非常的有优势啊。然后呢，国外呢一般都喜欢这种6公位的刀塔。其实我感觉哈，这6公位的刀塔没有4公位刀塔的刚性好。但是国外哈一般定的时候啊，都是这种刀塔，都是6公位的这种刀塔，或者是8公位的刀塔。其实我自身感觉哈，这个没有那个4公位的刀架刚性好啊。不过出口的挺多的，大多数都是6公位的这种刀塔啊，这出口的啊。出口的这边我们都会有这个给客户解释需要拆哪里，因为这个它这个机床经过海运的话，然后呢它可能会颠簸的很厉害，所以说我们都是做了固定啊。